天没亮啊，就到钓点这边了。今天要报仇啊！昨天归的血流，今天要报仇，一定要报仇。到达钓点啊，太阳还没升起来，水面比较平静。看看今天的渔获怎么样啊？我们到的比较早，目前还没有钓过来。像这秋冬季钓鲫鱼啊，我觉得最好是别太扎堆。昨天那个地方的的确确鱼口特别好，但是我想今天去的人肯定特别多啊，所以临时决定不去昨天的那个钓点，然后的话去我前天钓的那个钓点，同样一个湖啊，这边明显人就少很多，基本上没有人。现在差不多是中午11点40左右啊，已经没力气了。看看上午可能都已经为昨天报仇了。这是上午啊，上午的渔获，哇，差不多有10几斤吧。啊，今天又打龟了啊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一天，差不多有10几斤吧，这。别的渔获啊，渔获。怎么样？今天战果还可以吧？哇哦！钓友上午发来渔获，早晨出发的钓白天，晚上出发的夜钓，中午出发的了。中午出发的都是被诱惑的，被诱惑的不是我一个啊，还有一个星期六过来，还要跟别人抢位置。哎，今天我们2个包湖啊，我靠，这2个人包湖啊，没人跟你抢。你说这么好的位置，碰到好的渔获资源，你还是得趁早。你要是不趁早，过了这阵口就没了。所以啊，你还是不能嫌路途遥远，再远，只要有渔获，还是得去呀。钓鱼人最怕的就是钓友的勾引。那到处是鱼泡，看到没有？它就是不开口，就是不开口。屋子周边都有鱼泡。按道理说，这么好的地方应该是非常藏鱼的啊。这个湾子里面风浪比较小，看漂也比较清楚，不走水啊。外湖其他地方风浪都比较大啊。如果一直不开口，只有一个解释，那估计这里面可能被电过。太阳下山前终于开口。没多少啊，没多少，也就搞了这么点。见过开豪车钓鱼，见过开面包车钓鱼，还见过挤公交，见过骑电动车。你见过去钓鱼的吗？一身的汗，哇靠，真是一身汗。因为朋友车在钓点附近，所以不得已来了一次乘坐城际铁路去钓鱼的体验。今天发第一个作品，来到武汉市巡视河3环边上的一个钓点。本地很多朋友肯定会问，为什么会选择这个地方？其实没有别的原因，就是近，也是想跟大家聊一个话题，关于鱼资源。不走水的小回湾有很多钓友了啊，所以我就临时找了个地方，这里的流水很急，所以选择了焖竿钓法。
1.2的主线配0.6的子线，3号绣钩。我们身边经常会有一些钓友问我们钓点，我觉得关于钓点资源的问题，是我们钓友最关心的话题。你用再好的鱼竿，再好的漂，没有好的垂钓资源，也没有用武之地呀。我们身边经常会有一些钓友问我们关于钓点，哪里好钓？那好巡视河可以钓。他马上就说，这样的水质，那个鱼你敢吃？你这不是为了钓鱼，而是要去吃鱼啊！那行，我告诉你，水资源好的地方，大概开车30-40公里，远的地方60公里。他马上又说，那么远，不想去了。我就想说，你这不是自己跟自己过不去吗？又想水质好，钓的鱼能吃，又想就近，不想跑太远。这些公共的垂钓资源，其实大家都知道，特别是近2年国家大力保护改善水资源的情况下，很多地方都成了禁钓区。本来钓点就匮乏，想就近就不要讲水质，想吃鱼你就得多跑跑路，哪有那么纠结了？真正的钓鱼人就一个字，干就完了。这个鱼货还是准备送给旁边的钓友啊，估计我也不会拿。准备收竿了啊，2条大鲤鱼，1条鲫鱼。哇，你也加个拐子？2个。可以啊。还有1个板鲫。2个拐子。2个拐子，1个板鲫。哎，来。哇，可以啊！你这个比你们来的晚一些，下午中午来的。中午来的这2个拐子。啊，2个拐子，这个板鲫跑了2条的，我0.6的子线。他们就搞1条。那不行。这条鲫鱼。刚下了火车，现在又开车去钓个鱼，真的是曲折呀。这叫什么？精准的定位打窝。架子一搭，伞一打，像开吊车。定点啊，不大。早晨是急急忙忙千里奔波，到这里已经9点多钟，早口完美错过。给你们看一下旁边钓友的渔获。这多大的波？半截波啊！哪有？你看看，半截波。再看看我的渔获。想了一天没找到原因，最后终于找到原因了，跟那个龟班子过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跟他在一起就没钓到过鱼呀。